好，我是鸡婆，这是陶鸡公现在正在倒酒啊。今天坐在这一桌子里面，全部都是我们家的弟弟和妹妹啊，第一次全员到齐。因为我们是今天凌晨回来的啊，今天呢，然后我婆婆做了一大桌子的菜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大家姊妹在一起齐聚一堂，今天给大家一一介绍啊，我是嫂子。好，在嫂子在大家介绍之前，我们扫扫今天的菜好不好？今天有什么菜呀？有一个炒藕，哎，这个是鸡肉土豆烧鸡，腊肉炒豆豉，豆腐。白菜那边有2个妹妹们带来的凉菜啊，鸡爪子，然后这边有凉拌猪肝是我买的，然后这边有酸菜炒肉啊，一共有13个菜是吧？对，这其实是团年饭的标准了。对，是的。好，接下来让各位弟弟妹妹自我介绍一下自己，好不好？自我介绍，你是谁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陶鸡公三叔的大女儿。好，你是谁？我是二女儿。你俩是谁？我们是弟弟宝宝。你呢？我是贝贝。你是谁呀？我不用多介绍了。你介绍一下你是谁？我大德。好。我小德。你是谁？我是二叔的女儿。啊，大女儿。你是谁？我是陶鸡公的妹妹。我是谁呀？啊，我是陶鸡公的小妹妹。啊，大家好，我是陶鸡公大妹妹。由于我长记，所以呢就看不到。今天晚上的晚饭非常的丰盛，我们准备所有人都喝点，主要是我们这个家族人都能喝酒，所以呢，我们今晚喝的酒是我们家乡的一种酒，叫杆儿酒。其实杆儿在普通话里面叫甘蔗，用甘蔗酿出来的酒大概也有40-50度左右吧，非常的甘甜。妹妹们啊，几个大妹妹都满了18岁，可以喝点儿。然后弟弟们，哇，你们居然喝啤酒啊！可以，好，小朋友喝一点点啤酒吧。哎，这一个爱喝酒的家族啊，这怎么办？8岁开始喝酒，你就喝一杯吧。好家伙，这2个弟弟一人干1瓶啤酒。哇，三叔的2个宝宝，双胞胎宝宝和贝贝，他们一人1瓶啤酒，我的天哪！小泽，你们真的喝啤酒吗？小泽？一个人能喝最少1瓶。那个我再烤一瓶。好，大家一起干一杯吧！上来就是说很久不见了，来，嫂子说话。好，大妹妹，你快来，你们干啥？跟我倒酒干啥？你们大家的酒杯都倒了没？到了。来，欢聚一堂啊！弟弟妹妹们，来，干杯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小泽，他们3个人一人1瓶啤酒，有没有搞错？啊，这酒好，可以开始吃菜了，可以。怎么样？吃菜。来，大哥。这真是大哥！哎，你跟你大哥之间年龄差距有点大哦。你们旁边还有一个的，你不能直接把这边喝点。干嘛？你要再给我倒一杯啊？喝点，再来一杯。好了，你又倒了1杯啊？我们都来了1杯，快！我这个老天爷呀！我们都来了1杯，是吧？现在的大学生都这么能喝吗？这个女大学生太能喝了，我的天哪，比我还能喝。女大学生又给我倒了1杯，来，干杯！进来，一会儿把我喝醉了。来，干杯，姐姐！一会儿把干杯！你们一会儿把张姐喝醉了，我跟你说啊，真是，这酒好烈。他们一会儿把我喝醉，妈，我是咱家最大的酒蒙子，结果女大学生要把我喝醉了，真的要把我喝醉了，我赶紧吃个茄子，我嘴子酸。我是80后，是00后，我是90后，我也是10后，我是10后。你们呢？我们都是10后，我们3个都是10。好的。肚子里还有一个20后。但今年24年吧，这真的是20后。济公说他觉得他是小孩子，竟然他已经老了。你们知道吗？跨越了这么多0后，我们大家居然都是一个辈儿的，除了小泽一个人，我们大家都是哥哥姐姐弟弟妹妹，居然是一个辈儿的。还跟我斗，怕了啊！这俩大学生太能喝了，他们把陶济公脸都喝红了。陶济公，陶济公，这俩大学生是不是太能喝了？大学生能喝。我是高中生哦。啊，你高三生，他是大。太辛苦了，这个肯定会。大一，跟出身没关系，他是大一。啊，不能这样说啊，丹小，高三生在我们所有人心目中是最优秀的，不能说是畜生。高三生学富五车，
才高八斗。但是我觉得我平常过得跟你说啥？你要说啥？你说啥？他说他高三生过得跟畜生一样，太累了，太辛苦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敬我？啊，我敬你。 OK。那我也敬。好，你们轮番跟大哥喝，把大哥一会儿喝醉了。那我也跟他一起吧，是吧？来，哥哥来。爸爸，我俩这个，他们不会给我倒的。咱们家孩子太多了不？哎，小子，你要再喝这女。爸爸，你不喝点吗？这女慢慢，没想到你就一口，这。酒量的两个市场。你们去买什么啦？你们不会把100块钱花光了吧？没有，啊，还剩下一点儿。他们的。买什么东西啊？暴龙60。啊，然后呢？哈了啊！这个5块。哈了啊！哈了啊！咱们这里100块钱吧，为了。我没买，我没买。今天艳丽姐应该出钱的，这钱怎么能让大学生出？我没想到，但是我身上没现金儿，没现金啊！当然应该让大哥出的，大哥喝酒去了，大哥。身上没现金。大哥也没有现金。老爸，你觉得我们这么多孩子吵不吵？不吵。你觉得臊人不？你说啥？你干啥？真的有个人在里面吗？他已经成型了，我跟你说。那听得见我说话吗？你刚才还感觉到他在动嘞，是不是？真的，那他以后出来不会讨厌我吗？哎，你觉得很神奇吗，妹妹？女儿。你好像一个巫女，你好像一个巫女。他们都知道嫂子想要一个女儿，跟大家做法说女儿，不要儿子。好，套济公跟那个三叔的二女儿已经聊上了。二女儿说她今年13岁，读初一，在学校遇到了非常多的糟心的事情，然后有同学喜欢呐，有同学排挤呀，有好姐妹的背叛啊，然后套济公在教她你该怎么做人，你该怎么面对这些学校的问题。套济公好像一个知心大姐姐呀，我的天哪！我们看看小泽跟双胞胎的宝宝贝贝在干嘛呢？宝宝，贝贝，哪个是贝贝？啊，贝贝在打游戏，没有功夫看我。我们这一对双胞胎，其实这俩小伙是小泽的2个叔叔，但是他从来不叫叔叔，他都是叫宝宝和贝贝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俩差不多大，他们仨差不多大。这些饭后了啊，这些小朋友喜欢玩鞭炮。小泽的姑姑就给他买了一个什么网红天鹅湖的瀑布，看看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个瀑布法啊。这个鞭炮需要挂起来。现在小泽的爷爷跟他爸爸2个人在院子里面挂鞭炮，挂鞭，这都是马上要欣赏瀑布烟花的人。彩排站，送打火机，3个人送。过来。感觉我们是不是要隔远一点？烟花还好。那个人抢的啊！我们吃完饭，然后我去买了一个叫月下瀑布的烟花，需要哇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，这叫月下瀑布啊！我也冲起来啊，好看，老爸举高点。哇，这是我看过最好看的烟花了啊，叫月下瀑布。瀑布要高一点才好看。啊，好美呀！这个好漂亮，这叫月下瀑布。就是有点麻烦，怎么说呢？哈哈，大家都在外面看烟花。如果它要炸了嘞？它不会炸的，它只会就是这样子。好漂亮啊！好美！我爸在那儿站着。瀑布烟花已经放完了，现在套济公要给我们高歌一曲《突然间的自我》，来鼓掌！
有这样的一个小音箱啊，妹妹挎着它到处走。伤心也是带着微笑的眼泪，我不尽相逢，等不完守候。如果仅有此生，又何用在床头？放开怀，紧握我的心扉，伤心也是带着微笑的眼泪。如果仅有此生，又何用在床头？谢谢大家。